看看这两天的天气又过又晒，这两天又开始过土了啊。好长时间没过了，这两天又开始了。明明已经进入夏天了，但是内蒙古的夏天总是好晚。我们当地人一般来说，当即使到了6月份，过了6月儿童节之后，我们这儿天气才暖和了。这天又是刮大风的一天。从小就是在这种环境当中长大的，你们说能咋办？还不得该蹭蹭该哈哈。还是一把葱，再加点韭菜，回家包书包吧。种的黄瓜也长出来了。哎，看这点面发的满满一胖，又起了一胖面。当包吧这个，哎，这两天从素馅包的，先打几个鸡蛋，炒一个馅儿。尝试一下。我爸还有打的凉粉儿，凉水往里头挤好了大概。哎，它是手工凉粉儿，弄好了。这凉粉儿看起来挺香的，凉粉儿就包的。它这粉做的酱样剔透，一点杂质都没有。都是夏天了，吃凉粉感觉挺香的。哎，就是，天气咱凉房不来。我上次肉包的，结果这天包个素包。这个我从家贴谁来？看看包。看这馅儿多丰富了，鸡蛋、胡萝卜、韭菜、放条。这天包馅儿当有味儿的，炒水下的香，谢谢。还香呀。